周深用一歌一曲唱尽江湖，诉少年义气，怀初心不负，用刀光剑影快意恩仇。在他如梦似幻的歌声，一脚踏入梦中江湖，于是江湖缘起，会遇见谁？又是否是梦中的模样？一首江湖缘起，飘渺轻盈的气声吟唱，瞬间把人带入梦幻般的江湖旅程，伤感而怀念。吟唱后半段开始的大鼓音色，江湖浩气瞬间迸发而出。主歌，周深热烈而真诚的真声，倾诉着闯荡江湖的不忘初心。忽然加强胸声的沧海横流肆溢出江湖豪气的飒爽，接着一声箫音，如剑气峥嵘。而后突然收束，犹如直剑天涯的江湖畅想被突然打断，江湖梦断。不，接下来逐渐高亢的曲风，让人豁然开朗，侠义之气从胸中涌起。如果说主歌是梦断的无奈，那导歌就是铮铮谏言，莫听他人言，自己去演，去闯。江湖不在口书，江湖在脚下。突然铿锵起来的副歌，因尤为明显的周深少年，带着一种少年意气的感觉。胸声音色的问今夕何年，问江湖豪杰谁敢上前，好似十不杀一人千里不留行的无畏，无愧少年宏愿的酣畅淋漓强混，肆虐着无比舒适的飒爽和豪气，抖擞星光扶摇直上九天，仿佛真的一束星光越过银河，让人无比心醉。第二段副歌扶摇直上九天，尾音缩短，干脆利落的衔接到跟第三段副歌，悠扬星光漫天酣畅淋漓的宣泄感，让听感更加立体。间奏听起来有一种历尽江湖后的沧桑感，问今夕何年，恍然半生如梦，烈马回头梦固有。而接下来的戏腔加入男声和声，有一种逐浪红尘白驹过隙后的江湖人与逐浪红尘的少年隔着回忆遥望问答的画面，恍然半生如梦，纵白驹过隙无愧心间，无愧少年宏愿。前奏用的是情深意重的声调版吟唱，非常熟悉的风华谷地图 BGM， 结尾用的是稻香村 BGM， 稻香村是整个剑网三的缘起，回到缘起的地方，还是那么宁静安详。周深，通过通透婉转的声音，空灵吟唱和柔美的戏腔，倾诉着江湖故事，再现少年的宏图志愿，直击心灵，告诉你，人在江湖，身不由己，梦在天下，直见天涯，沧桑之后唯有初心伴你闯明天。我在江湖，我江湖，于是江湖缘起，缘落在何处，且听下次分解。